感谢，阮有一个会当承受遮尔大的稳定，阮聚集做伙来敬拜你。阮来亲为你的话，求你的圣神帮助阮，通明白你的教示，嘛想事开力，互阮通行做阮所明白的，成做阮生命的一部分。下面的时间，你亲身来引带，祈祷奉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今日咱的经文来到以弗所书第4章第1节到第7节。要进入咱经文进前，咱先来看这三个情形吼，会艰苦袂吼？向误会爱承受侪人的指责，会艰苦袂？会袂啦？去互栽种吼，栽种来承受你其实毋免有的迄个罪名，会艰苦袂？会吼。来去互背叛，你爱承受侪压力，会艰苦袂啦？要安怎？这拢是你无应该有的，吼。毋过你即马承受遐尔大的指责，吼，背一个罪名，也是讲你有侪压力，吼。过会去过袂去啊？各位兄弟，觉得很奇怪，是安怎无想要讲这吼？好，咱进入今日的经文吼。保罗伫遮一开始就讲我是，所以我踮伫主做求欢的来肯定吼。好，伊讲，若要用华语来讲是为主被求的吼，就是讲，因为主的关系，我真做一个求欢吼。佮兄弟，保罗伫写这以弗所书的时阵，伊的确是去用关伫加到内面吼。保罗上乖是因为遮的犹太人吼，给他控告吼，迄若是咱即卖的情形，就是破坏安宁啦吼 ，disturbing of peace 吼，安尼常是即款的原因吼，去互受到艰难吼。即摆时阵，伊所说的时阵，伊咧写的时阵，的确是用关起来吼。毋过伊介清楚，伊讲我是为着主吼，为着主耶稣基督去用关起来吼。毋知影，虽然伊是有做，是因为一寡代志吼，的是一寡人去用关起来，毋过伊认捌，伊讲我是为着主的缘故吼，诚做囚犯。好，刚才咱敢有即款的眼光吼，我们是不是有这样的眼光？吼，好多我问的迄三个情形，咱来安尼想看觅啊。我为着主的缘故去互误会，我为着主的缘故去互栽赃吼，我为着主的缘故，即马是去互背叛的情况，无啥共款吼，甲保罗的警方无啥共款。保罗是因为伊咧做主的工，吼，去互误会，去互栽赃被背叛，吼，毋过。无啥共款嘛，会当有共款的一个心态来处理，就是我诚做一个基督徒。当我互误会的时阵，当我互栽赃的时阵，当我互背叛的时阵，我要安怎处理，还是我要安怎面对？毋是讲无一定是因为咱家己做主的工，互误会，还是互栽赃、互背叛，这个会像保罗的情况。我即摆是讲，咱诚做一个基督徒，拄着即个情形的时阵，我们怎么样面对？要安怎处理家己的情绪？好，这真正是咱需要思考的吼。最近我知影咱兄弟姊妹内面吼，有几个有一寡人因为一寡不好的谎言，也是生话吼。心内艰苦，这等于是被栽赃吼，
比方误会更较严重吼，被栽赃吼，啊嘛是背叛，因为当作是兄弟姊妹，竟然会讲即款的话来害，互家己来受伤吼，这嘛是感觉被背叛吼。过下这，伫这处理是一回事，啊，毋过咱受到即款的艰苦的人，咱要安怎会当来经过？要安怎会当来好好啊安慰家己的心？吼，这是一个介恶去处理，还是要经过的一个情形吼。而且我刚才咱讲，亲像保罗会讲，保罗讲，我是为着主吼，我是为着主，成做一个囚犯的人吼。就是讲，伫即个代志还未处理进前，咱遮受伤的兄弟，毋茫嘛会当有即款的眼光甲即款的心吼。我成做基督徒，我成做上帝的囝儿吼，我要安怎面对即款互误会、互栽赃，也是互背叛的情形吼。今日咱若继续今日的经文，咱讲话，保罗就讲，惊代志着合伫所受的条，这真正咱的台语翻译较好吼。如果你是要看华语，伊就是讲，既然蒙召行事为人，要与所蒙的呼召相称哦。这个意见是和合本修订版的翻译啊吼。啊，结果咱台语一句就好啊，惊代志着合伫所受的条，咱受到什么条？讲下这，咱基督徒受了什么样的呼召？也就是讲，咱是一款人受到呼召的一款人。咱即摆既然是即款的人，受到呼召的人，咱会行做吼，咱行代志，我们的行事为人，大家合伫即款的呼召吼。所以讲下这，咱是受召做啥物货？我们被呼召作为什么？基督徒，咱互上帝呼召，成做啥物货？成做伊的奴仆，伊的工人，是毋是？嘛是，啊，毋过耶稣有一个更较水的讲法，咱成做伊的啥？囝儿对无？成做伊的百姓，咱呼召，成做上帝的囝儿，上帝国的百姓。啊，咱若是呼召，成做上帝的囝儿，上帝国的百姓，咱会行做第安怎？亲像是上帝国的百姓，亲像上帝的囝儿，是无？是毋是？好，所以底下我一点来个讲一解，我一点要个强调一解，那个义工甲志工的差别。伫我做少年的时阵，做少年，安尼算30年前好啊，吼，30当进前的时阵，台湾的讲法没有志工啦，都是讲义工，有没有印象？古早是讲义工，所以才会有义交、义警嘛，对不？好，台湾这进前古早的讲法是义工。你要知影当时，即马连政府的写法嘛是写志工哦，好，什么时候改成志工的？哈，什么时候会义工变成志工？慈济啊，真的是慈济，嘿，真正是慈济吼。迄个志工的这个用语吼，全面专门的取代义工吼。啊，这若英文 volunteers 拢共款，啊，毋过咱看汉字吼，志工甲义工有无共款无？好，先讲共款的所在，志工甲义工共款的所在是啥物？啊啦，拢无钱的，哦，做无钱的对无？哦，做无迄种迄个没有代价的哈，没有那个没有工资的哈，是不是？不论是义工还是志工，还是做免钱的嘛哈。好，这是共款的所在。啊，若无共款的所在咧，义工甲志工差伫对。
这真正是非常符合逻辑吼，是安怎慈济起来了后，伊用志工啊，说全面的去互伊架起吼，这个跟他的想法有关系吼。志工啊，进前是写义工，其实义工是较合伫基督教的想法，好啊，志工真的比较符合慈济功德会的想法。义工就是义务对不？你做这是你的义务。若是你的义务，会当卖做袂？会当卖做袂？袂使啊！这是啥物？这是你的义务，这是你的义务啦。虽然是无钱的，毋过这是你的义务，安尼对无？知无？啊，若志工咧，这是你的志愿，你许下一个志愿，你要去做的，会使卖做袂？会使卖做哦，是我比恁较敖。我比恁较谦卑，我比恁较欠卡，所以我有一个志愿要来做这个代志。我早时5点要起来扫涂骹，扫这个社区的涂骹，这是我的志愿。我会当卖做袂？会啊，我卖做，恁袂当管我。这是我的志愿，我是一个志工，毋免钱，我是一个志工。啊，毋过我若5点起来扫社区的涂骹是我的义务，迄就无共款哦。迄是我的义务的话，会当卖做袂？袂使，就是我5点起来，大概扫阮兜的涂骹。5点起来扫阮兜的涂骹，留涂骹，这个是我的什么？义务，会使卖做袂？袂使。是安怎讲？这是刚好一个是基督教，一个是慈济功德会。咱来先看慈济功德会，伊的想法。我现在不是讲佛教哦，我讲的是慈济功德会正信佛教佫无一定是安尼想的。我讲的是慈济功德会，伊的想法是讲，我要做好代志，这好代志真做我的啥？就甲你讲慈济功德会啊，这个代志真做啥？我的功德，我要积功德干什么？上天堂哦，非常不是佛教的讲法哦。我会安那消业障好，我会当互我的性命的层次愈来愈安那愈悬吼。到一个阶段，我会成佛，还是成为布达，还是悟道还是涅槃极境，就是讲我要修炼，靠我安那做功德，互我的性命到一个层次，这是志工的想法。那义工咧？义工就是今日经文所讲的，咱已经安那受掉真做上帝的囝儿。真做上帝国的百姓，咱是受调，这是一个稳定。咱受调已经真做有这个资格啊，是不是？你有做啥物代志，互你变这个资格无？无呢，咱是受调，咱是接受这个稳定，已经真做一个境界啊。好，所以既然我有这个身份，我有这个境界，即摆来。我的行为，我的行为，得爱甲这个身份、这个境界要配合，爱配合，这就变成义务啊！听我意思无？我若真做一个，我讲细汉的时阵，有个寓言，说乞丐王子。我们家少年人都唔知呢。你们有没有看过乞丐王子？有哦。乞丐王子是在讲啥？就是乞丐王子双胞胎王子对不？一个在皇宫做王子，一个去用淡底路林变做啥？乞丐一模一样的长相有一天王子去路林拄到乞丐，哇，长得一模一样伊的有一个想法，该换衫伊就去外口耍互迄个乞丐会当安那？伫王宫做王子，哇！
这个去正做王子了，伊的行为安那？要像王子啊，还是讲这个去正做的王子，伊种伫皇宫内面找一个所在坐伫遐，甲大家安那？继续甲王公大臣安那讨钱？好，所以虽然伊已经是王子的身份，毋过伊的行为若无合伫伊的身份甲伊的地位，伊抑阁是去者，是毋是？好，各位兄弟，就是讲，当咱真做上帝的囝儿、上帝国的百姓，这是一个呼召，这是一个稳定互咱的身份甲地位。当咱有这个身份地位时阵，就亲像保罗遮讲的，咱会行做，咱行代志，就合伫所受的调，所受的呼召。这样子，你得当知影，基督徒咱的行做，就变作是咱的义务啊！你就是一个义工啊！你不再是志工，是非做不可。好，所以底下保罗很具体，非做不可的这一些行做是什么代志？伊讲凡事行事为人是什么代志？伊讲你得凡事谦逊、温柔、吞忍，伫人内三宽容。谦虚温柔，吞忍较宽容，各位兄弟，这是你的志愿要做的，也是你的义务。这变成是义务啊呢，因为你是啥物货？你是上帝的囝儿，你是上帝国的百姓，才会行做，煞变做是咱的义务啊，是应该要做的。你讲做袂到，要安怎？无要紧。做袂到，咱一世人来学习。各位兄弟，保罗所记的这4项有容易无？谦逊、温柔、吞忍、宽容，有容易无啦？一开始就要答案就跟第一个有关系了，对不？有容易无？谦卑的人，我常常提醒咱兄弟姊妹嘛，是我家己嘛共款。我讲谦卑的人，迄人有资格呢。什么人有资格谦卑？谦卑是有资格的哦。什么样的人有资格谦卑？记安呢？春梅姐，记安呢？什么意思？什么样的人有资格谦卑？地位悬的人较有资格谦卑啊！你去想想，保罗迄个时代，我若是一个奴隶、奴仆，我敢有迄个资格讲谦卑？我呢，这尽心对待服侍我的主人，这尽心甲服侍，甲洗脚，甲宽容好好，安尼人家会说我很谦卑吗？会说我什么？尽责，这我应该做的代志。若是一个主人，伊对待伊的仆人很友善，甲洗脚，甲款待志，咱会讲这个主人你讲笑的谦卑就是讲伊资格，伊的地位要有够悬，你地位要够高，才有资格讲谦卑。基督徒，咱的地位有悬无？有无啦？无。西用之书是要让你地位无悬。你是上帝的什么儿女呢？怎么会地位不高？你若讲彼得前书讲你是尊君的祭司呢？咱的地位是这管的，咱绝对有这个资格通谦卑。谦卑就是不强调，不强调，无强调，这是家己的功劳，无
所做的代志无强调，这是咱家己的功劳。好，这就是谦卑的开始。啊，那温柔咧，他都讲谦卑的人是有资格。安尼温柔有啥物资格？他都讲地位悬的人较有资格谦卑。啊，温柔咧，啥物款的人有资格温柔？哎，要回答我啊！啥物款的人有资格温柔啊？各位兄弟，讲话这细声，好，说话轻声细语，是不是？哎，什么是温柔啦？非暴力，是不是？非暴力，然后讲话拢轻声细语，迄个。提杯啊，小拇指会翘起来，哈，是不是啦？温柔是啥物货？好多讲吼，谦卑的人爱有地位悬，较有资格谦卑。啊，温柔咧，气力大，较有资格温柔。有能力的人才有资格温柔。有权力的人靠资格讲温柔。我若很懦弱，我若呢拄着歹较大的人，我就惊较要死。然后我讲话拢这细声，轻声细语，那做代志拢安尼这谨慎，那个不叫温柔。本来我就很弱嘛，很弱，我当然是这么小小的、轻轻的做，是很。气力这大、权力很大的人，伊愿意放弃伊的权利，伊愿意无照伊会当做的这个力量去做，迄才是真正的温柔。我说过，如果我会画画哈，我如果跟那个许牧师一样会画画，怎么画温柔？我会画一个铁甲武士，那在上面铁甲武士不？中古世纪西方一种铁甲武士，全身都是那个钢铁哈。铁甲武士干什么？一只脚跪下来哈，就半跪下来啊，用一个铁甲武士的铁手套的手，伫涂骹吼捏一蕊花，哈，啊，迄蕊花吼。是边啊一个阿嬷卖火阿嬷吼，啊落伫涂骹的，你有看到温柔无？看袂到温柔。我一个铁甲武士，我跪在地上捡一朵花，啊，这朵花是边啊迄个卖火阿嬷落伫涂骹，伊无法度捡，我替伊安那捡起来。哎，你不觉得这个就是温柔吗？哈。愈强愈有力的人，较有资格讲温柔。所以伫遮各位兄弟，咱看到主耶稣基督，伊讲我的心温柔谦卑，恁爱学我的宽恕。各位兄弟，咱基督徒绝对嘛有这个资格来讲温柔。咱有这个资格谦卑，嘛有这个资格温柔。不过咱无拄啊好，咱会去实践谦卑甲温柔。吞忍，什么是吞忍？各位兄弟，我做唔到代志，所以互恁欺负，所以我这是吞忍，是不是啦？我做唔到代志，恁甲我骂吼。我拢无甲你用，这表示我咧吞忍，是毋是啦？吞忍是咱伫实践对的代志，像我头开始讲的，你受到误会，你受到栽赃，你受到背叛，啊，毋过你有一个水，一个对的方向，你伫实践的时阵，你无要甲遮个人，也是遮个事起冲突，你的吞忍是迄面是伫遮。啊，你的宽容嘞，伫仁爱三宽容，你的宽容呢？基督徒咱的宽容要安怎表现？啊？歹势，
你讲啥？饶恕哦，啊，宽容好，可能也是宽恕，哦，可是也不见得无一定会适用得罪的时阵，哦，宽容可能会更加快的想法。今天那个成人主日学会讲到跟宽容有关系，啊，等者会当留落来。宽容是安怎？宽容是你会当接受，甲你无同款的立场、无同款的想法、无同款的做法，因为你知影无容易有标准的答案，所以你愿意宽容。什么叫宽容？尤其是咱基督徒，在看圣经的时候，在解说圣经的时阵，常常不宽容。什么意思？基督徒有认为圣经是上帝的话无？有无啦？圣经是上帝的话，是真理，是不是？好啦，就算是好，我们认为圣经是真理，是上帝的话，所以解释只能几种，圣经的解说只能几种，一款尔嘛，这是真理呢，会当有无同款的解说无？会使袂啦？当然不可以啊！上帝的话白纸黑字，黑的就是黑的，白的就是白的，会当灰的吗？袂使，这是真理。不过咱无去思考，上帝的话是真理，不过无拄啊好，圣经是真理。这看安尼，因为圣经是上帝的话安那写出来。我这不是在讲抄写的过程有过错，不是，我这不是在讲这，未讲过迄边的。我的意思是讲，上帝的话，互人会当去思考、去了解，佮写出来，敢也佮是上帝的话，还是不是？我们都没有经验哦，咱家己心内有一个念头，佮写出来。但写的就是咱心内的念头吗？会不会完全的表达？会袂啦？还是你问那个许牧师，伊心内有一个图画，伊心看到，伊要甲画落来，即摆画了，就是伊心内所想的吗？是不是啊？当然不是啊，他画画技巧不好啊。伊无法度，啥？就是安尼，虾米会画画技巧不好，所以才来当牧师哦。那我大概程式写的不好，我才来当牧师哦。好，就是讲，过下这上帝话本身是真理，不过当这个真理，互人去了解，互人去思考，互人去表达的时阵，出来这个物件都不是上帝的话啦。可能有接近，可能有接近，可能有方向是对的，可是不会完全呐，未完全呐。咱无法度，人无法度掌握迄个真理。这就是咱，不是咱，这就是因中国古早迄个老子所讲的嘛。老子讲《道德经》讲什么话？道安呐，道可道。非常道，当然要念，什么意思？道可道，非常道，什么意思？就是这个德这个道也是老子一个很特别的想法。这个老子的道就有点像希腊哲学的 logos， 所以我们咱呢约翰福音才会这样翻译太初有道，道与上帝同在，道就是神。他就是抓老子那个概念。老子说，这个道哪会当互你安那讲出来？道如果可以道，如果是讲得出来的话，这个道如果会当互你讲出来，你所讲的都不是道，安尼知无？道可道，非常道，意思就是讲，这个道若是会当互你讲出来，你所讲的都不是道啊。好，完全跟这个想法一模一样。好，如果是
这样的情况，圣经是这款的情形。在理解、在解说的时阵，是不是有可能有无同款的解说方法？会不会有可能？有吧，一定是有的。啊，这个时候，迄个宽容，就是这个时阵爱表现的，不是讲只有我的才对，哦，只有我的最好。虽然